接着我们要来一起欣赏佛光山基隆极乐寺宗门馆现在正在举办大风流韵联展，由30位喜爱张大千的创作者，透过了像是国画、书法，甚至雅食等等丰富又多元的作品，要向一代国画大师张大千致敬。经文搭配佛像，细腻笔触在纸上闪闪发光。而除了佛画，还有山水花鸟，丰富多元作品出自大风堂艺术研究会会员们之手。58件的作品，包括书法、国画、篆刻以及雅食。主题是讲大风流韵，流是留下来的流，它已经仙逝多年了，所以它唯一留在这个世上，留这个韵味，大风流韵。那我们当晚辈的继续传承。张大千再传弟子许平传带领30位会员传承国画大师风韵，丰硕成果在佛光山基隆极乐寺宗门馆亮相。作品非常的精彩，他们主要是研究张大千的一个艺术文化。那所以呢，希望各界的大家有兴趣都可以来极乐寺宗门馆来这里参观。不只可以看展，还有艺文讲座，带领民众深入认识说法，还有被誉为500年来第一人的张大千，他的传奇一生。原卫视台北基隆综合报道。